幸运大师一笔自展，巡回全球超过25个国家，吸引超过300万人一同来欣赏。不过，幸运大师到底为什么要写一笔字呢？我们现在透过镜头到国外，我们来到澳洲雪梨，透过人间佛教研究院的副院长妙光法师的精彩演讲，我们一起来了解幸运大师一笔字背后的故事。1989年的时候呢，到了西来寺。很多很多的护法朋友啊，就跟大师说，你能不能够写一两个字给我？娓娓道来幸运大师一笔字如何诞生，人间佛教研究院副院长妙光法师话说从头，和大家分享幸运大师一天写下400张一笔字，翻转世界各地失学孩童生命的故事，让台下将近500位听众深受启发。我们作为佛光人，真的要不只是为自己，也要为大众。那就像师父上人所说的，我能为你做什么？尤其就是更感动的是他的病后字，因为他自己说，哇，我还能为大家做什么？我还为你能为你做什么？那么就可以看出这颗心。这一颗慈悲的心，从一笔字一路谈到星云大师挺过2016年脑部手术所写下的病后字，妙光法师把星云大师多年来行佛足迹化为生动讲座，带领听众一起搭上大师弘法全球的列车。星云大师虽然高龄93年，但是他还是不停的写字，为了就是能够成立一个培养一些好苗子。在这个社会上，妙光法师在阐述还有分享他在星云大师身边怎样体验佛法，怎样弘扬佛法的，这分享这么多的故事，感到非常的感动。妙光法师妙语如珠，这回应国际佛光会雪梨协会、南天大学还有澳洲星云大师教育基金会邀请，来和大家分享他眼中的星云大师，让听众收获满满，也发愿继续三好四给，给出更美好的社会。认为是澳洲雪梨综合报道。